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Jeffy 谢飞。那相信大家看到今天的标题呢，还有我后面这一系列的东西，都应该知道我今天想说什么了吧？没错，我想分享我在 Uniqlo 呢目前觉得最值得入手、最舒服、价格最公道的几样单品。那当然，这个都是我的个人意见而已啦。如果你是想穿得好看又舒服的男生朋友们呢，那这一集绝对适合你看。那女生们，如果你想送个礼物或小心意给你的男朋友或者是老公的话呢，这一集也非常适合你看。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吧。相信说到牛仔裤的话呢，大家都非常推荐 Uniqlo 吧？那我想先分享一下我的个人经验。我曾经在某一家丹宁的专卖店呢买过一条牛仔裤，它看起来蛮帅的，价格是大概 Uniqlo 的2到3倍吧。但是我觉得那么贵的价钱应该不会买错吧，所以我就入手了。过后穿了大概1个星期，我觉得它真的太不舒服了，它是完全不通风，摸起来那个材质呢是非常的硬的。那过后我就从很少穿变成没有穿了，非常浪费。那所以这个教训就是说，不一定贵就代表好。那回到 Uniqlo 的牛仔裤呢，我必须强调，他们的牛仔裤真的非常舒服，价格亲民，质感优良，耐久百搭，你还想怎样？那我身上穿着的这一条呢是紧身的，如果你喜欢直筒的话呢，他们也有。我知道牛仔裤其实不应该常洗啦，但我这一条其实已经洗了蛮多次的，它还是那么的好看。价格方面呢，我其实不大记得，大概是在马币129块左右吧。你可以去看看，我个人觉得这个真的非常值得入手。牛仔裤的话呢，永远都是百搭。我这一次搭配了这一件军绿色的外套，我相信很多朋友看到军绿色也很难抗拒吧。我个人觉得非常推荐这一件，无论是版型设计，又或者是材质运用了，他们都做得非常不错。这种外套跟颜色，我觉得你蒙着眼随便穿出门呢都会好看。那在马来西亚这炎热的天气下呢，这样的外套建议在室内穿就好了。我的高度呢大概是178，那我身穿 M size， 如果有兴趣可以去看看。我记得那时候我入手的价格是特有价，大概马币149块。好，接下来这一件呢，我觉得是 Uniqlo 今年最值得支持的一样单品，它就是 oversize 的 Uniqlo 素 T。我觉得 Uniqlo 他们最细心的地方呢，就是他们能够把最基本、最素面的东西呢做到最精致。那这一件衣服呢，我先拿给你们看一看啊，就是这一件，你看起来很普通的素 T 对吧？那你就错了，穿在身上你就知道什么是质感。我觉得他们的剪裁呢，真的非常的标准和自然，尤其是在袖子的这一部分，它落肩的长度呢，应该会适合全天下99% 的人类吧。还有，我觉得这个领口的高低呢，也做得非常的刚好。但我个人觉得，如果衣服的下方呢，能够再长一点点，就那么一点点，那就会更好啦。它还有另外一个魅力，就是它所使用的材质，采用了他们家非常有名的 Airism 材质，它有吸汗快干的功能，在里面靠着你皮肤的感觉呢，真的非常亲肤跟舒服，真的非常适合在马来西亚的我们。它其实还有各种不同的颜色啦，那我个人最喜欢呢就是这一件深蓝色。我觉得今年已经很难会再找到比这一件更优秀的素 T 吧。我自己本身呢已经入手了4件，白色、黑色、深蓝色还有灰色。我的高度大概是178，那身穿 L size。我觉得大部分的男生呢都可以选 L size 吧，除非你的体型真的比一般人小只的话呢，可以穿 M size。那价格方面我没有记错的话是大概在马币59块9。如果你不想配长裤的话呢，我可以推荐你这一条价格公道又舒服的工装短裤。我觉得现在在外面大部分的工装裤呢，都有一个小缺点，就是它们非常的重。那这个情况呢，舒适度那边难免就会有一点小扣分。那这一件它不会，它采用的材质呢很轻，非常适合我这种蛮注重舒适度的人。如果你是懒惰的话呢，穿上它随便打个束底就可以见人了。虽然说它洗了过后呢，有一点点的小皱，但是我觉得这些不会扣分的，它反而会让它的不完美带出那个工装的感觉。接下来我想推荐的这一件呢，就是我身穿的这一件黄色的卫衣。我觉得现在的年轻人呢，不一定要只会穿黑色跟白色，偶尔来一点亮色呢，会让你整体上看起来更加的 smart。那 Uniqlo 呢，其实还有很多不同类型的长袖卫衣，我个人是比较喜欢这一种带有一点点的小厚度的。那我选择黄色的原因呢，是因为我的肤色比较白。那如果再搭上这个颜色的话呢，我觉得整体上看起来会比较亮眼。当颜色已经可以成为重点呢，那我就根本不需要花太多的时间才出门了，适合我这种懒人。它其实还有白色、粉红色、黑色跟灰色等等。那我身穿这一件呢是 L size。
这一次我搭配的短裤呢，我必须强调再强调的说，它是我买过那么多的短裤里面最舒服的一条。眼看它像丹宁的材质，但是采用的是非常舒服的棉布，穿起来非常透气，裤子的长度也刚刚好。我没有记错的话，我入手的时候那个价格是大概马币49块左右。这种可以穿几年的裤子，来自日本的大品牌，这个价位你还想怎样？好，终于到了最后一样了。那这个呢？之前呢，我其实不大会注意到它，直到 Alexander Wang 跟 Uniqlo 他们联名推出了一系列的单品过后呢，我就买来试试看。过后我就无法收手，我入手了大概9件吧。它就是 Uniqlo 的四角裤，这一件我真的是大推，我没有在开玩笑，我现在都只穿他家的四角裤。他们的材质呢，我必须强调一下，不输任何的大品牌。他们用了他们最出名的 Airism 材质，有吸汗快干的功能，非常适合在马来西亚的我们。这些都是新买的，不要误会，我没有穿过的。它其实有一点点的小贴身，但是相信我，它贴在你身上的感觉呢，还是很舒服的。加上它的弹性呢，其实做得非常自然，穿在身上呢，相信我，你的下半身的形状呢，都会看起来非常标准。裤头的这一部分呢，我觉得他们做的也非常好，穿在身上过后呢，你不会有一种被绑着的感觉，还是非常的舒服。价格方面呢，是在大概29到39块左右吧，你可以去选它，其实有很多不同的长度的。那最重要留意要买 Airism 的。好啦，以上就是我这一次的介绍。那如果你跟我一样呢，都是喜欢舒服又百搭的单品的话呢，真的可以考虑一下，因为这一些都是我穿了一段时间真心推荐的。好，那谢谢大家今天的时间，如果喜欢的话呢，可以按赞跟分享，在下面留言给我知道你刚刚所看的所有单品，哪一个你是最喜欢的，又或者哪一个其实你早就已经买下了。那不要忘记订阅我的频道了，还有打开小铃铛，因为你会在第一时间看到我所推出的新影片。接下来可以预告一下，我会带来更多关于生活化、关于音乐、穿搭，又或者一点小魔术的影片，所以只要灵感一来，我就会拍给大家看看，所以期待一下咯。在这边恭喜大家发财，身体健康，步步高升，下次见，拜。